白邦瑞为解体苏联，中共曾卖20亿军火给美国。白邦瑞为解体苏联，中国曾卖20亿军火给美国。迈克尔·白邦瑞博士在8月12日接受福克斯新闻采访时表示，在冷战时期，中国在解体苏联方面对美国的帮助很大。中国曾卖给美国价值20亿美元的军火，但谁能想到目前中共正在通过科学技术和军事能力对抗美国。白邦瑞承认自己曾对中国误判，结果是美国养虎为患，让中国在自己的眼皮子底下迅速成长为一个强劲的对手。现年73岁的白邦瑞 Michael Pillsbury 是哈德森研究所 The Hudson Institute 中国战略中心主任，美国国防政策顾问，中国问题作家，也是里根总统时期的政策规划国防部助理副部长。白邦瑞说，在冷战期间，中国秘密向美国出售价值20亿美元的武器，然后转手给阿富汗反叛分子，迫使苏联陷入羞辱性的失败之中。我们发现中国人是反对苏联的鹰派人士。他说白邦瑞8月12日在接受福克斯电视台采访时表示，中国在冷战时期给我们的帮助很大，特别是在里根总统的任内，在阿富汗计划上，中国卖给我们20亿美元的武器秘密的，然后我们转手给了阿富汗抵抗组织，迫使苏联遭到羞辱性的失败，不得不从阿富汗撤军。节目主持人马克莱文 Mark Levin 表示，从来不知道中国帮助过美国。白邦瑞承认这是关于阿富汗的高级秘密，他当时参与了此事。白邦瑞8月12日接受福克斯新闻采访，韩中文字幕视频来源 YouTube。 白邦瑞说，他们发现中国人在反对苏联这个问题上是鹰派，当时有许多人倾向于在苏联之间寻求一种力量平衡，基辛格和尼克斯也是这样的想法。我们发现中国人愿意诉诸武力，使用攻击性很强的武器，比如阻击步枪。他说白邦瑞介绍在他《百年马拉松》一书中叙述了突袭苏军内部的做法，他坦诚很高兴 CIA 批准了将30年前一些事情解密，虽然是30年前发生的，但还是有些敏感。中国还在柬埔寨事情中帮助过美国，越南军队入侵柬埔寨时，美国和其他几个国家与中国情报人员合作，给柬埔寨抵抗力量提供武器，驱逐了入侵的越南军队，因此在柬埔寨、阿富汗还有其他秘密计划中，中国显示出坚定的反苏立场。他说白邦瑞表示，美国当然期待中国会反共亲美，但在后来的历史进程中，美国人慢慢发现这实际上是中共的战术和策略。当时苏联是他们和我们共同的敌人，因此他们帮助了我们，但谁能想到后来他们把我们当成了争当世界领袖的对手，与我们成了对头。白邦瑞于1975年到1976年担任兰德公司分析师，时在外交政策和国际安全杂志发表文章，建议美国与中国建立情报与军事关系。他的建议受到里根、基辛格和施莱辛格的公开赞扬，后来在卡特和里根总统任内成为美国的政策。2015年前中央情报局局长透露，白邦瑞的著作《2049百年马拉松：中国称霸全球的秘密战略》The Hundred Year Marathon,China's Secret Strategy to Replace America as the Global Superpower, 使他获得中央情报局局长杰出贡献奖。这本书记载了中国如何对外进行战略欺骗。作为曾经的中美合作的支持者，白邦瑞表示自己太好骗了美国之音报道。白邦瑞在书中说，对中国的迷思存在于美国和西方的学界、智库、金融机构和政府当中，有些美国的中国问题专家为了自己同中国的经济利益，为了害怕得不到去中国的签证或者得不到研究资助而不敢面对事实。白邦瑞之所以能够痛陈这些迷思和误区，就在于他本人就曾经是这些迷思的信奉者，而这种对中国误判的结果就是美国养虎为患，让中国在自己的眼皮子底下迅速成长为一个强劲的对手。